才一个卡哇伊 boy。三人组合出道一炮而红，演出五官抓一把沙子随便甩出，酷拽屌的礼服和头顶勾一圈，戴个圆黑帽子，谁呢？不着急，来个三毛钱的微调，今天给你带了一双蓝色的美瞳。好啦，给帅气的王俊凯点个赞。